我天哪，我现在一个人扛着两个行李，因为呼刚下班。嗨大家，我人呢现在在桃园机场，又要出国玩啦。现在刚好是四月份，四月啊算是我一整年当中最喜欢的一个月，大家知道是什么吗？没错，就是糊里糊涂的生日月啦。那今年的生日呢，我跟虎要在济州岛度过。那这趟旅程呢也非常非常幸运，就是很刚好的有一位小伙伴要加入我们，就是我面前的正在拍摄的这台 vivo V27， 让我们掌声欢迎他。那大家现在啊，以及包括前面所看到的一些片段，其实都是用 V27 它内建的微电影模式所拍出来的，不是我额外后置加的特效哦，它就是内建好的。那我其实现在用的是一个取景框的模式，我还蛮喜欢这个效果的，而且色调很美，我觉得有一种复古的感觉。那除此之外，还有非常多种模板可以选择，我应该会在接下来的影片当中，就是时不时的就穿插来拍摄给大家看喽。出来之后呢，过个马路，他就会跟你说租车的地方要搭接驳车，然后右转。耶，租好车了！其实租车的流程还蛮顺利的，就是你接驳车下车之后，就到店里面去填写一些基本资料。然后大家记得呢，如果你想要在韩国济州岛租车的话，一定要先去申请国际驾照，接着你就选定你想要租车的网站，像我们是选乐天，因为好像乐天比较大间，然后你就是在乐天的网站上面进行一些相关的资料填写。快速 room tour， 小客厅、床、厕所，就没了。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其实意外的服装有搭到哎、欸。我要换成恋爱啊，像是换成恋爱二啊，交换情侣，我当时候看就是直接陷入疯狂了，我深陷在其中、嗯。然后那时候看到他们有很多的约会地点都是在济州岛，我就很想要来。所以今天这支影片呢，我其实收集了好几个他们的约会景点，你要一一带我去踩点。好的。对，我们等一下晚餐的第一个景点呢，就是换成恋爱二泰一跟纳言吃的黑猪肉烤肉店。在老远走来，结果他说就是他们一定要事先预约，然后其实这个礼拜都已经被预约满了，没错，没有机会。但是带大家看一下我身后，就是换成恋爱二泰一跟纳言第一次约会的地方。这边还是找了一间烤肉店，而且里面全部都是韩国人，感觉没有观光客来过，甚至没有任何就其他国语言的菜单。我们等一下要去的这一间交换情侣的咖啡厅有够难找，后来是胡大花了一个多小时吧，对，然后去用韩文的标签找到了，给你一个赞。里头超美的，而且我们非常幸运，就是坐在靠窗的位置，因为当时他们拍摄的时候就是坐这样子的位置。这间店其实它就是非常有名的，就是它里头有很多复古啊精致小物的摆设。这间店呢，就是交换情侣第一集约会的地方，然后那时候是智佑跟郑勋的约会，他们就坐在这一个场景。那我们餐点已经来了，我们是点一个早餐，然后这个是番茄汤吗？好，我们就先来吃。那你希望可以找到怎样的另一半呢？就是温柔、贤惠、漂亮、有钱，还是主要选择？我要求没有很多，就是人家会帮我拍照啊，然后不能喊累啊，不要每天都在玩游戏，然后不要那么爱刮刮乐啊、夹娃娃之类的。吴先生你好，看你现在过得非常自在，我决定要给你一个任务，就是呢你平常拍照实在是太一号表情跟一号动作了，所以我决定现在呢要请你拿着 vivo V27 里头选择一些拍照姿势来进行一下挑战。好，我来教你一下怎么用。在这些人上的地方呢，你就点选中间这个妹妹头， OK， 然后你可以看到有姿势这个部分、你就可以选。来，你拍一个揉眼睛的，快点，我很想看。好，你左右不分哦，人家是用右手了。下巴压一点，好。哎、欸，我觉得你刚刚我拍的不错哎。是不是？我也觉得我拍的
会觉得很难驾驭，但其实我发现你驾驭的蛮好的。当然，我也知道的很好。大家如果未来在出游的时候已经回头到山重水尽，就可以参考这个 Vivo V 二七的教科书了，它里面大概有超过100种这个拍照知识吧。这几天再来多拍几种看看。好，来解锁新的知识。对。不是新的拍照姿势，拍这个动作吗？没错。好，那你要指导我。这样这样，这样吗？他是有看镜头还没看镜头？他有看镜头。Vivo 家的 V 系列手机呢，向来都是在主打拍摄人像这一块，所以除了我们刚刚有讲到的姿势之外呢，它包括在美颜跟美妆也都可以有非常非常多的项目可以调整哦。我现在切到美妆，可以看到它现在帮我上的是一个比较粉嫩一点感觉的风格。那如果切到元气的话呢，就是它下面有点像是加了眼影蜜的感觉，会让你整个人看起来更有朝气一点点。你就可以依照你当天的可能穿搭啊、心情啊去做不同的一个妆容变化。这边还有包括说你可以选择你的柔肤程度，或是你的整个正脸是想要精致一点点，像是眼睛的大小、人中的长度，还有你的鼻子想要宽一点、窄一点点，都可以去做很细微的调整，就不用说像以前可能还要去下载额外的第三方 app， 它其实在内置就可以做到了。而在风格滤镜中呢，还有多种光影特效可以选择，让你随心所欲增添不同的氛围感哦。另外呢，这次在 Vivo V 二七的主镜头呢，是采用了全新 Sony IMX 766V 的一个感光元件，可以来增加整体的进光量。除此之外，他们在主镜头呢，还有加入 OIS 跟 EIS 双重防守阵，所以可以让在拍摄的时候效果会更加稳定。说到稳定度呢，大家已经都有遇过，就可能今天不小心手抖啊，或是拍照没有对到焦，导致整个照片就是糊掉的状况发生。但其实这一次呢，在 Vivo V 二七 5G 呢，它是有加入了一个人眼定焦的功能，所以大家可以发现现在镜头啊，就是会跟着我的眼睛跑，有没有一个圆圈？我遮住，它就到另外一只眼睛，所以可以确保说你在拍照的时候，它一定会让你的五官是清楚的。这个景点我们要来踩点海恩跟贤奎第一次约会的地方，就是这个。他们就是当时候在这边一起两个人手做了一个很可爱的风铃。这里呢，就是海恩、奎敏跟智妍，他们三个人因为没有配对成功，所以一起就组队来这边吃生鱼片。那因为济州岛海鲜也是非常的有名，所以我们今天也是来朝圣这个景点，然后生鱼片以及我们点一个鲜虾拉面。虽然说我对虾壳类过敏，但是我还是可以吃，就是面体的部分。我们非常非常的幸运，坐在他们同样一个位置，就是这个斜坡上。我就先来吃。刚刚老板跟我们说要这样吃。海苔加生鱼片加蒜片加辣椒。哦，你会辣到爆吧？再加点辣酱。哇，因为我是爱吃辣的。好，难怪你喜欢我。难怪你喜欢我。今天的拍摄，相机跟手机都各自坠楼一次，因为风真的太大了。我觉得济州岛的生鱼片跟我想象中不太一样，他们的鱼肉是很厚的那种，有哈去非常有嚼劲。然后它的面蛮辣的，可是我觉得味道很足够。而且我们这个生鱼片才点小份就这么大，这么多，我们两个人感觉是不是太晚？金色，这个颜色超级鲜，超级好看。如果仔细看的话，在光线下这样子摆动啊，它会有金色、粉色、橘色、银色、蓝色等等，这样子五种渐层渲染的感觉，真的超级漂亮，就是一只仙女鸡。然后呢，它其实在这个机背上还有采用了 3D 立体光斑渐变工艺的一个技术，其实摸起来的触感也超级疗愈，我觉得很像就是女生的眼影盘，有没有很细致粉末的感觉，非常非常的舒服。这次 V 二七有一个很特别的颜色，叫做颜如玉。我一开始听到这个名字，想说谁哪一个人，结果竟然是手机的名称。来给大家看一下，现在呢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像是翡翠绿色的感觉，但是呢，当它照射到紫外光，大家有没有发现它变得有一点深绿了？从原本的浅绿色变成深绿色。这次这个颜如玉呢，很特别的是，它是首次采用了玉石结合玻璃的一个工艺，摸起来会有像是玉的一个温润的手感，然后上面还可以看到一些玉石的纹路，非常漂亮。它如果照射太阳光啊、紫外光，会直接变一个颜色，等于一只手机两种颜色直接满足。那如果你本身是一个比较低调、不喜欢张扬的人的话，这次 Vivo V 二七一样有黑色可以选，有这个石墨黑。那这个黑色呢，不是大家想象那种很沉闷、很无聊的黑色，没有，它加入了 AG 萤石工艺的技术，
调，像是繁星点点布满上去的感觉，我觉得非常的美。而且三款机身的颜色也都不太会沾附指纹哦。哇，东门市场超热闹，超香。早安，我现在是直接开 V 二七它内建的影片里面的风格滤镜的效果，然后就直接帮我上妆。我觉得 V 二七内建的美颜功能真的很好用，是大家未来需要发社群但又不想要化妆的一个偷吃步的小方法之一。还是我今天就不要化妆了？化吧。太多料了吧，一整只鸡都在里头哎。周岛第三天，我最期待的就是来到这个咖啡厅 Hello View， 它整个外观超级可爱的，你有看到吗？锵锵，这是内用区，这个镜子我也是爱到不行，来去拍一张。然后呢，它这家店还有一个特色，就是里面是有拍贴机的，有三台。观众记者目前仍位于天气非常非常好的济州岛，这几日呢都是这样子烈阳高照加上风非常无敌大的一个情况，建议呢要来济州岛沿外的观众可以剃光头，不论你有没有戴帽子，头发都会这样乱。我现在不忍心拍胡一面一个鸡冠头了。然后你们知道，就是我跟胡在用 V 二七拍照的时候，我们都超怕手机会飞走的，因为它很轻，它只有180公克，而且它除了轻之外呢，它的侧边也超级薄的，只有7.4mm， 所以它整个拿在手上感觉是非常轻盈轻巧好握的。加上说呢，它的荧幕是6.78寸。但是呢，它是有采用 3D 的一个曲面荧幕的设计，你看上去的时候，整个视觉效果会往外的延伸，同时呢，这个曲度也可以让你手持的握感更好。那它在荧幕的部分呢，还有达到120赫兹的荧幕更新率，加上300赫兹的触控采样率哦。我们这趟旅程呢，照片都是用 vivo V 二七拍摄的，那它这次在前镜头跟主镜头呢，最高都是有到5000万画素，另外主镜头呢，还有配备一颗800万画素的超广角镜头跟一颗200万画素的微距镜头。大家刚刚在看镜头的时候，有没有发现说，旁边这个圆圈圈是什么？这次呢 ，V 二七里面首创了一个柔光人像系统，就是说呢，主镜头的旁边打造了一个时尚柔光环，你在夜间拍摄的时候，这样子光一打下去，就很像在摄影棚帮你架灯打光在你脸上的感觉。酒吧超暗的，我们那时候开这个柔光环，想说我们会不会被旁边的人侧目，但想说不管啦，就是要拍出这种大片感的感觉。因为这个柔光环打下去之后，它是可以增加你在夜间拍摄啊，或是一些光源环境比较暗的情况下，提升30%的一个亮度。而且呢，它这个柔光环跟一般的闪光灯不一样哦，一般的闪光灯大家应该都有遇过，就是晚上拍照的时候，你的脸就是会一面特别亮，然后后面暗到不行。但是这个柔光环呢，它可以就是很好的去把光源整个分布在你的脸的上面，所以不会有一些光源分布不均的问题，然后包括以及背景部分也不会说就是暗到完全都看不到，它还是会有一点点那种夜间拍摄的氛围感存在的。我觉得有这个时尚柔光环，对于一些夜猫子，比如说我们两个，就是非常的方便。因为以前在夜间拍摄的时候，如果你开闪光灯，整个效果呈现出来没有到那么的自然。但是这款柔光环，我觉得它打起来的光是很柔和、很好看的，而且还会让你有自带眼神光的感觉。那不止主镜头，它其实前镜头也是可以帮你补光的哦，而且它就是在你开启这个补光的动作之后，它是会在荧幕旁边就是亮一圈白色的光，然后让你进行360度全方位零死角的一个打光的动作，所以可以让你的整个脸看起来更加的立体，然后夜间自拍的时候也可以水当当。我们现在在三星穴，然后玩一些韩国传统游戏。济州岛真的怎么拍都好好看。然后我刚刚就很好奇说，我们这三天到底拍了多少容量的照片跟影片？一查之下发现，我这只手机呢是12GB 加256GB 的版本，那我们目前是拍了48GB， 所以算是占了1/5的容量。然后呢，大家可以发现上面这边记忆体它写了12GB 加8GB， 代表什么意思呢？其实是说呢，它有额外8GB 的一个虚拟记忆体的空间。那如果当你今天有比较多工啊、复杂的事情需要处理的话呢，你就可以开启这个虚拟记忆体，让它可以有20GB 的空间给你，你就可以更好去进行比较复杂的。
工作咯。然后呢，这款 V 二七它也是全球首发搭载联发科技天玑7200晶片的一款手机。那这个处理器最大的特色呢，就是它具备低功耗跟高效能的一个特性，可以去提升啊大型 App 使用啊，或者是游戏的一些体验。那这边呢也附上它在 Geekbench 上面的跑分给大家参考一下咯。现在时间傍晚的6:07，然后我目前电量是剩下27%。那我今天大概是从早上10:15左右开始用的，所以也算是已经用了8小时了。但是我这8小时真的是，我觉得算是用的蛮凶的，就是一直拍照，一直录影，然后一直发就是限动啊、滑社群什么的。所以我觉得一般大家日常使用的话，一整天应该是没有问题的。那它本身是配备4600毫安时的电池容量，支援66瓦的快充。我这边就附上我在台湾直接实测原厂充电配备组合的一个快充结果给大家参考啦。晚餐来吃黑猪肉一条街。这有多少？黑猪肉的口感好扎实、好厚，但是我觉得这种可能会有一点腻。它解腻的东西也给的蛮多，像是萝卜，然后还有这个凉拌的这个菜，所以我觉得还算 OK 啦。还有酒啊，酒是最解腻的吧？对对，酒也蛮解腻的。现在还在收，欸，其实我们蛮赶的哦。欸，不是，我们其实去头去尾只有玩2天而已，好不好？真的觉得不够，欸，超级不够的。大家真的不要以为济州岛很小，济州岛是有4个澎湖大，超爆大。给大家看看济州岛地图，我们只有玩上面。强烈建议大家来济州岛会开车的就可以租车。这是我们吃的东西，没有一样是雷，真的，这都超好吃。而且我们这次没什么吵架，这次不帮我拍的照片，我就都还算蛮满意的。而且我觉得我们这次来大苹果 V27 超级适合当景，它又可以拍出很好的照片之外，还有什么 pose 的教学，以及那个夜间的那个柔光环。因为胡有看过那个没有开柔光环跟有开的对比，他整个吓到，真的是有超。所以我觉得如果平常有大量的夜拍需求的，大家可以考虑。好，胡先生，我现在要请你来猜猜看，这几天陪伴我们这么久的 Vivo V27 它的售价是多少钱？以它这个相机的规格，我觉得至少一定要2万块以上。不用，不到2万块。这次呢，它其实是有分2种版本。如果是8+256GB 的话，会有颜如玉跟这个石墨黑2种选择。它的售价是新台币16990。哦，蛮便宜的。蛮便宜的。然后如果是12GB+256GB 的话，是有粉黛金跟这个石墨黑2种颜色，只要再加1000块，17990就可以买到。就是我觉得它里面是有这么多内建的功能，然后拍起来就是又很自然又好看。所以如果是你很注重，就是不管是自拍或是各种拍人的需求，我觉得这就可以很符合你。买这支的话，男生帮女生拍照，可以避免很多拍照上面就是有纠纷的这个问题。情侣的福音，情侣的福音，没错。最后再帮大家补充一下，目前 Vivo V27 呢，除了我刚刚讲到的价格之外，如果你是在台湾大哥大购买的话，4月30号以前，你只要购机并且完成官网登录，据说还有非常多项好礼，我们就有请台湾大哥大多年的老用户来现身说法。OK， 以下由我业务虎来补充一下，就是你在4月30号以前，那完成他的那个线上官网登录的话，你有机会可以获得戴森吹风机。对，那另外额外赠送你1年的萤幕意外保固，所以这对于容易摔手机的人超级需要。然后再来，他针对一些老用户又给你一些折扣的方案，像是旧换新的话，它最高可以折到2000元。那如果你是5年以上老客户，也可以再折1000元，只是对于老客户还蛮对蛮友善 的。对对对，再来哦，还再来。对，此外他还赠送你 My Video 以及 Disney Plus 免费看，这个是要再搭配指定方案才会送你吧？哎，对，这是要搭配指定的方案。然后另外你还可以免费体验 My Music 跟 GeForce Now 的一些体验，就是玩游戏啊、听音乐、看剧，所有的娱乐都可以满足。没错，可以让你免费体验。这边呢也把小胡提到的优惠做成表格整理给大家。那12+56GB 的版本呢是由台湾大哥大电信独家贩售哦，大家可以直接到全台买放门市体验看看啦。那我们差不多现在就要准备去搭飞机了。没错，然后再回来，我一定会再来的。那以上大家有什么对于济州岛有什么自己的心得啊，或者之前有来过的，你可以分享给我们。好的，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希望大家看得开心，我们就下集见，拜拜，拜拜。各位朋友们，请你们打开你们的 YouTube 频道，搜寻与 NYU 底线 N， 按赞订阅小铃铛开起来，谢谢大家。